怎么了，老板？没什么买，没什么。老板你好镇定啊！做这饭要多久啊？没了，等一下马上不要了，我要中了。我是看儿子吧。老板，你的爸爸妈妈呢？在后面嘛。爸爸是吧？哦，就是来帮爸爸妈妈的忙。那是你弟弟吗，老板？哈哈哈哈！你经常说可以跟弟弟玩游是吧？哦，这么贴心，直接递给我，谢谢你啊。那哥走了。下次再来。好，拜拜。